胡歌今夜做客，搞得老郭很逍遥。你来之前，我们正琢磨弄死你的事。那你先弄我绝死行吗？第一位、第二位、第三位，郭德纲。我跟他们都不熟，因为你知道我也不是你们这个行里的。我也不熟。你骗人。你说说到底有多好？就好的理所应当。你怎么能这样呢？文润胡歌也有可气一面，整蛊那是心狠手辣呀。经常在组里边欺男骗女，你有意思吗？还有导演喜欢玩啊？好，整死他！啊，不，弄死他！啊，弄死他！啊，弄死他！啊，一个把导演一个人在那儿晾了15分钟，夹击你屁股坐我脸上。我后来跟他说，以后牛仔裤别穿那么硬。他也是个硬汉，不轻易落泪，跟我一样。你看看眼泪下来。谁说的？胡歌耍大牌，老郭不敢惹。好，我们很快啊，来给我们注意，来快，大伯。我看着这奶还挺好喝的份儿啊。您是有点渴了，我看出来了。来快。你的电话响啊！啊，这咔咔咔咔，有点职业道德行不行啊？对不起，我来啊，我们最后一条了，好坏最后一条了，我来不行，我干不了，我原来干婚庆的，奶都查了，奶都查了，这广告没有了，你把奶钱给一下吧。谢谢各位的热情，欢迎收看天津卫视今夜有戏，我是郭德纲，欢迎你们。本节目是由自然轻盈的月湖优格独家冠名播出。终于说对了，成功了，真好啊！相信这个节目能带着大家一起来乐吧。喜欢看今夜有戏，我们的节目挺好，跟嘉宾聊天，说一说家里的事儿啊，说说工作的事儿啊。更多的来的是咱们演艺圈的同行，对对对，啊，说着舞台演出，说是影视剧，唱歌呢，啊，来了很多人。我问小月一个问题啊，您说，你比较喜欢哪一个类型的嘉宾？演戏的、唱歌的都喜欢，都喜欢是吧？嗯，拿演戏来说，你喜欢古装戏还是现代戏？古装戏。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漂亮。您呢，师傅？你这孩子，我得批评你了啊！怎么了？我们要从学术的角度出发啊！我没有问你什么漂亮不漂亮啊！嗯，当然你要问我，我也是喜欢古装戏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从表演的角度出发，女演员漂亮。这不一样吗？不是，漂亮不漂亮不能决定这个戏。嗯，啊，故事也得好，导演也得好，整个剧方方面面吧，这要求的很严谨的啊。这个我想问一下啊，嗯，你喜欢看武侠片吗？嗯，你瞧你那个作死的样儿。为什么喜欢看武侠片呢？漂亮。好吧，我们换一个话题好吗？特别是女主角。女主角就漂亮吗？那你以为呢？你喜欢男的吗？哎，都行倒是啊。但是我想问一个小问题啊。啊，我们尽量说的大方一点啊。嗯，高雅一些。你最喜爱的女侠是谁？刘亦菲那样的。您呢？你都说了，我还说什么？你也喜欢？我是从这个观众的角度来出发，因为我不怎么看电视，啊，很忙，一天到晚的，有时也看过，反正刘亦菲的、杨幂的，反正也都看，也都因为台下跟他们都不熟，啊，都没有见过他们啊，我只是从那个电视上看过他们啊，应该见过吧？我倒是跟于谦老师很熟，啊，你比如这两个演员，其实。刚才一说，大家现场这些呗都都喊，说明他们都喜欢他们。嗯，啊，你看看，你看啊，还有谁啊？
哦，有人喊啊。哦，我们的键盘也非常喜欢杨幂啊。嗯，对。杨幂也曾经做客《今夜有戏》，聊得非常的开心。嗯，杨幂啊，刘亦菲大家都喜欢。嗯。据说有一位男演员跟这两位呢都合作过。嗯。这现场录制的时候。我希望你们保持秩序啊！刚才我一说的这个问题，我们有人喊弄死他啊！你们这样做是对的，不是？他倒不是说别的，你我好歹跟这行也待这么长时间了，我怎么就没跟你俩人合作过？这天有绝人之路吗？这不是？弄死他啊！好吧，你既然这么说，这个人今天来了啊，我们还弄死他吗？弄死他。不合适，我们先聊一聊，好吧，然后再弄死他。玩笑归玩笑，掌声有请胡歌。来来来来，李逍遥、宁采臣、郭靖、景天，这些毫无关系的名字，都指向了同一个人，那就是胡歌。这个因《仙剑奇侠传》而横空出世的上海男生，用他阳光潇洒的形象俘获了无数少女的芳心。天妒奇才，一场车祸险些断送了他的锦绣前程。如今死里逃生的胡歌，正用他乐观的态度和灿烂的笑容宣告他的强势回归。胡歌是第一次来《今夜有戏》，是的，你是真会起名字呀。对，那不管谁叫他都是胡哥，胡哥，以前我就改成叫郭大爷。头一次来我们这儿，好玩吗？好玩，就是有点害怕。为什么会害怕？因为这害怕的连话都说不清了，因为有人要弄死我，还没上场。你这么大的演员，你背后听贼话可不行啊！不，我大不大，就有点高，又高又大啊。那个头一次来我们这儿，其实我们这个节目跟别的节目有区别，哎，啊，就是越随意越好。是，你想说什么你就说什么。好，所以有的话你要不想说，你就告诉一声。好，然后我就拐弯抹角的带着你。好，那我先说点私话行不行？好吧，好吧。作为您的粉丝，我带了两样礼物想送给您。哎呦，来就来吧，干嘛还买东西啊？这个这郭老师以前说过一句话，我觉得说的特别好。您说过这个相声好啊。这个抨击丑恶，藿香正气，这是我说过。对，所以我今天首先第一样带的礼物是一支笔，我希望您能够写出更多更好的相声来抨击丑恶。嘿，然后第二样东西就是藿香正气。我谢谢你，我牢记胡歌老师对我的教导啊，抨击丑恶，藿香正气。旁边我喝一个，喝一个。独乐乐不如众乐乐啊，咱们干一个吧。小月帮我拿着，拿咱们家姐回来啊。头一次来，今天一定让你特别的开心，咱们坐着聊好吗？好嘞，来欢迎胡歌。来，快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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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给拿点水来吧。哎，快来，在家呢。好，吴老师喝水。喝水。没酒啊。哎，你喝酒能喝什么？啤的白的。都行，真行啊，什么都一样，就给他买酒去，让他喝。没有开玩笑，啊，我们这儿来过好几个能喝酒的嘉宾，文章啊，游泳啊，刘培啊来了，喝什么都有，喝红的，喝白的都有。我喝白的，喝啤的都一样，都一样。对，就喝一杯就差不多了。那你喝这个吧，也差不多。行，啊，你这喝半杯就能躺下啊。以前看过我们节目吗？没看过。你说你都忙什么呢？不是我就想说我自己来了才看嘛。这个给我来的动力，我终于来了。你看你这么一说，我打心里我痛快啊！你都学会说瞎话了。你来之前，我们正琢磨弄死你的事儿。你认识他吗？我必须得认识他。他是我徒弟，他叫岳云鹏，叫胡歌叔。胡歌叔，果然青春。说相声说的挺好，现在。你哪天你有时间他演出，我给你留票，你来瞧瞧吧。行，那你先弄我，别死行吗？不着急，有的是时间弄啊。刚才为什么要弄死你呢？就是我们提到了两个演员，一个叫杨幂，一个叫刘亦菲。我跟他们都不熟，因为你知道我也不是你们这个行里的。
你们不能这样，你们随着我说啊。我也不熟。哦，你骗人。我们一个个说，之前杨幂来过啊，杨幂来过，也是做节目聊天，聊得挺开心的啊。我们有照片啊，你看画面右边这就是杨幂啊。哦，左边，哎呀，说反了啊。下边是您，下边那是我啊。对，这是我们一家三口拍的。这是什么戏啊？仙三，《仙剑奇侠传》。《仙剑奇侠传》的三是吧？嗯。哦，嘿，你瞧瞧，这是一个多么唯美的画面。这是底下那摩托车等于去掉了是吧？对，这个其实也不是戏里的这个剧照，宣传片吧，宣传照，对，差不多海报吧。嘿，你瞧瞧，这个这里边咱们俩这身份是仙界的一对知己，还没有到恋人，还没到啊。对，都神仙了就不搞对象了。对，神仙的感情是高于这个人类之上。哎，不谈恋爱。编导跟我说你胡歌来了一定要问问他，说他跟杨幂俩人拍好些个戏了，关系特别的好啊。问问到底有多好，你说说到底有多好。就好的理所应当。你怎么能这样呢？不是，我觉得吧，这话一点都不过分。你看人杨幂啊，这又漂亮又可爱又聪明，这个所有的人都希望能够跟她做好朋友，对吧？那像我同理可证，我像你什么同理可证？对，吓个跳。用您的话说啊，哪同啊？我是啊，这捂着脸就玉树临风，打上跟演员似的啊。对，对，所以很多人也希望跟我做好朋友。那咱们就那你到底跟她有多好？就挺好的，好就一个字嘛，好到有我跟他那么好吗？您跟他不是？小月，要不你弄死我们吧。好到就是他来了《今夜有戏》，我也来了。好吧，以后咱们仨好好过日子啊。那是杨幂，还有一个人叫刘亦菲。哎，刘亦菲我是真不认识。真不认识。你说你们俩都干的是什么事儿？而且身上那是打酱豆腐坛子里边出来啊。对，那是道具的这个抹的血。这是什么戏啊？就是仙一。仙一啊，这是仙一。好多年，好多年前拍的。那时候我还真的挺年轻的。你现在你也是老点了。但是没事儿，能看得出来是你。能看出来是你。你跟他关系怎么样？跟他关系没那么好。我们话又说回来了哈，因为我跟他有这个。你跟杨幂怎么个好啊？对，杨幂同龄人嘛，同龄人。然后刘亦菲年龄比较小。俩人差几岁啊？差好多岁呢，这我不方便透露别人的年龄，我的年龄透露无所谓。我们俩都是52年的。那个，所以就是跟他交流的时候吧，我老把他当小妹妹。这个就容易那个骗他啊。他在那时候，戏里面他叫我逍遥哥哥，生活中他叫我逍遥叔叔。刘亦菲。对。原来这样，就是这么说你们，年龄差很多呀。对，差的挺多的。那也就是说他跟我是差不多大。你们不信呐？那就活该了。那您，爱信不信？那您可别叫我叔叔。你看我叫你小月。我们不能老说女演员，会让人觉得咱们品味低下。其实我们也是从同行同业的角度，从专业的角度剖析的。是这么说，我们是不是比较高雅一点了？是，我们都是搞艺术的。好，成功了。我想问一下，对男演员你有什么好感没有？比如说，我比较熟悉的哈，演喜剧的这些位，要让你说出来你比较喜欢的前三位，你能说出来吗？前三位。前三位不要打扰他。郭德纲算一个，还有呢？不是，第一位，第二位，第三位，郭德纲。这你，我希望你跟他俩，你们仨好好的过日子啊。人家会说话，真的，开个玩笑啊。这个《仙剑》是你第一部戏吗？第一部古装。据传说，当时面试是想面试个妖精。是这样，我刚进公司那会儿呢，
公司就觉得我这型啊，根本就拍不了古装戏，他们就觉得我就只适合拍现代戏。完了呢，当时公司要开一部这个《仙剑奇侠传》，是特别大的一部戏，这刚签了一个新人，就不用也挺可惜的，就把我这个叫去剧组了，说你随便试一个造型吧，那戏里边有一个角色，你看看行不行？我就试，不是蜘蛛精，蜘蛛精是在我旁边的一个也在试妆的那女孩，她就一直看我看我，完了她就说，她说你是不是演那个男一号李逍遥啊？哎呦，我当时受宠若惊，我说不是，我说不是，我演妖精，跟你是同行。但是这试出来造型的效果呢，就挺好的，和那个游戏里面这个原著的人物呢，形象特别接近。最后等于是公司也豁出去了，就让我演了李逍遥，是这么。他们当时想的还能省点儿，那是肯定的。就是，对，不是他们有这个投资的眼光啊。当时签完这份合同，又跟你签了一个十年的。不，这十年的是之前就签好了。这一下就成了李逍遥了。我这有一个特别好玩的一个题材，说这个作为演员演戏难免会有吻戏啊，或者是吻戏啊，或者是吻戏什么的哈。对，他们说你演吻戏是有一个小习惯啊。是吗？啊，我不知道什么叫小习惯。小习惯，刮女生鼻子是怎么回事？对，就是碰到这个鼻梁高的，就把鼻子刮平点，然后能对得上嘴。你看，你说你要当大夫，你哪有这个乐趣？就只能往高里垫是吗？这个好多观众特别喜欢你，他们给你啊留好多问题，我替他们来问一下好吗？好，你要不愿意说的你就一点头啊，不愿意说的点头。哎，我就再问一遍。开始了啊，有一个网友叫羡慕你的命。这主不定多衰了，我告诉你。他的问题是这样的：我真羡慕你，能吻了刘亦菲、杨幂、金莎这样的美女，能说说跟他们演吻戏不同的难忘事儿吗？我们一款一款的来，好吗？先说刘亦菲。哎，我点头了。好，那说吧。好，先说刘亦菲。先说刘亦菲。刘亦菲，我在整部《仙剑》里面我没有吻过她，但是她有吻过我。你再看看这张，我觉得作为公众人物应该要实话实说。这个因为年代比较久远，我的记忆也有点模糊了。好吧，我们但是事实胜于雄辩，我还是吻了他，但是没有吻嘴，就是亲了这个。我们找一找有没有吻嘴的照片。这个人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啊。然后就那个时候，我跟他演的角色都是比较青涩，就不像我现在这样。就是当时我也是本色演出。然后咱们俩就也感觉特别真，特别真实啊。有一场最经典的戏是我们俩躲在衣柜里然后呢，别搅和，让他说完了。不是，那衣柜是假的，后边什么也没有。他也是特别懵懂，什么也不知道。完了呢，他也不知道亲嘴是怎么回事，然后就吻了我。我也是第一次被亲，当然这都是戏里啊，戏里角色啊。那场戏是比较经典的。我说我那徒弟们竟憋着出去演戏去呢。原来是这么回事，刘亦菲啊。杨幂呢？杨幂，我跟她拍过两部戏。一个就是《仙三》，其实在2005年的时候，我还跟她拍过一部，《聂小倩》。是吗？对，电视剧的聂小倩。聊斋啊。她演聂小倩，我演宁采臣。我没问你演过什么啊？就是我想，就是这两部戏里都有过吻戏。对，观众们想听听你说的这个，有什么难忘事吗？就稳了就难忘了。有没有不好意思？2005年有，后来就没有了。是他不好意思，是你不好意思，还是导演不好意思？导演看不了了，拉嘴。其实吧，这个。接吻呢，也是一回生二回熟。我第一次抬的时候扭扭捏捏的，但是后来就去，闲着了啊。这都是你说的啊，我过两天就能看见他。我要问一问他。行，反正我这人吧，都是大白话。好吧，衣服也是摆的。还有一个人叫金莎。金莎跟你拍过戏。
拍过啊，拍过啊。你有吻戏吗？没有。那等于白拍了。你说金莎白拍了？这个戏白拍了。对，不是每个戏都有吻戏啊。不是，这金莎跟我也演过两部戏，但是呢，都不是我的那杯茶。啊，在这个豆腐脑，他在这两部戏里呢，就是都是追我，但是我对他就是一点感觉都没有，所以呢，我不能做这种没感觉也吻他的事儿。嗨，你这个人还管那个？嗯，不是，戏里得管，生活中就也不一定。谢谢你的坦荡真诚，这是要付出代价的。比方说现在就挺热的，出点水，热是真热啊。我们待会儿会把你所说这些都剪下来，然后放到网上。那不播呀？播不了，只能搁在网上传。行，影响力大一些。行。还有一个网友，他的名字叫爱飞飞飞飞飞。我冒昧的说一声，这可能是个结巴啊。他的问题是这样的：都说刘亦菲一副不食人间烟火的状态，真实的她是怎么样的呢？当时《仙剑一》的时候，你还是新人，和她搭档。紧张吗？嗯，我们先第一个问题。嗯，真实的刘亦菲是什么样子？对，她不食烟火，她吃盒饭，烤串什么就不吃了。就是可能她家里条件是挺好的，但是特别俗，没完全没有那种公主大小姐的样，那个架子。嗯嗯，就是不像外界所传言那样不好接触。对。哦。嗯，拍《仙剑一》的时候，她比你应该是有知名度。对。啊，对。那么你紧张吗？我原来挺紧张的，就是看见他以后我就不紧张了，然后他就开始紧张了。他也不紧张，就是我看见他以后我投入的特别快，我容易入戏，因为太美了。就是我在戏里演的那角色就是特别喜欢他，啊，然后他一站啊我就入戏了，然后就不紧张，就忘了紧张那回事儿，顺理成章。哎，嗯。金莎、杨幂、刘亦菲，这三个人在不拍戏的时候，台下谁比较更好玩一些？能玩能闹的？能玩，能闹的那肯定是杨幂了，她那个性就特别能闹，啊，金莎呢？金莎是属于那种就是特别特别标准的上海女孩，就是人如其名嘛，金莎巧克力啊。特别甜，就是，但是甜的有点腻了。咱俩想的不一样，你想的巧克力，你想我想的是主席诗词：“金沙水拍云崖暖，大渡桥横铁骨寒。”可能他的内心是这样的啊，我不知道。但是别瞎说，还内心是这样的啊，反正就是特别嗲，就上海话叫嗲，上海小女孩那样哈。那对这谁？杨幂是典型北京丫头。哎，跟她喝酒吗？你喝酒吗？我喝，我说了我喝酒一杯。啊，就是啊，嗯，啊，你跟她没一块喝过酒？喝了就没得聊了。这一喝酒我就着了。哦，一杯就倒了啊？就不能喝？一杯倒。嗯，那怎么不能喝酒啊？演戏这么长时间啊？这戏里喝的都是假酒，啊，不是水。你猜我听懂了吗？这个我们这节目是不是特别的松弛？特松弛，我都快躺下了。你也不能太松弛。行，你刚才这句话太像东北话了，我都快躺下了。但你不是东北人。是因为学校里面好多东北人。嗯，你原籍是哪儿？原籍是上海。上海呢？上海你。哦，刚上海我。上海我。啊，刚过来。你说的很好。刚过来。很有日本味儿。哎，去你的。哟西给我。今天我们请到了胡桑啊，胡桑，我手里有份材料，他们说你小的时候那名字起的特别好玩，是很有医学价值，是这样，这普通话听起来吧就没什么，叫胡科啊，一个木一个可以的可啊，对，那个科，胡科也挺好嘛，是这普通话念起来一点问题都没有，就是，但是上海话念起来呢就和另外一个词儿是同音，你念来听听。五科，就是妇科。对，在上海话里和妇科是同一个发音，啊，然后我妈就觉得这不行，尤其是这个男孩子取一个妇科这样名字不行。但是好的妇科大夫都是男的，
但好的裁缝也都是。但他不希望我做妇科大夫，虽然我是希望你做妇科的病人。出生多久改的名字叫胡科？一个月。不是妇科啊，胡科这名字是我爷爷给我取的。然后呢，我妈就觉得不太合适，然后呢，又为了这个尊重我爷爷，她就，改了一个和科差不多的这个字，叫胡歌。胡歌，上海话说胡歌怎么说？五姑。还是妇科？不，这个话呢，就是用普通话的读音，就是无辜，无辜，特无辜，无辜。所以我从小就装可怜，特无辜。魏哲挨过打没有？装可怜。我妈没少打我。小时候为什么淘气啊？他对我要求特别高，哦，说来听听吧。他问我妈，她是这个特别传统的人，然后呢，就是他对我的要求就是你学习必须名列前茅，以后不做妇科大夫，但也要做外科大夫，要不就要做这个律师，啊。但是现在我选择了演员，他们就觉得我误入歧途，已经很好了，做得非常出色嘛。对，我就反正我觉得也歧途也挺好的。就是嘛，能够和这么漂亮的女演员，就是，你要做妇科大夫，你接触不了这么多。对，我们这节目好玩吗？挺好喝的。你要没说相声，都有点冤的了，真的。你典型是个南方小星，嗯，哎。有一个小故事，你给我们讲一下好吗？因为我没看明白，秘密，你给我们讲一下这个古月歌欠是怎么回事啊？这个吧，就我以前呢，念高中的时候学文科的，就酸溜吧，酸的，就是喜欢写个诗啊。对，完了呢，就是刚签公司的时候要做一个网站，要写一个自我介绍，我就把自己这个名字拆开了，胡歌嘛，正好拆成四个字，古月歌欠。好，每个部分呢就代表一个不同的意思，古呢就是怀旧，这个月呢就是多情，这个哥呢，这个哥哥的哥呢，就是仗义，重这个兄弟情义。这个欠呢，欠打。这个欠其实我还想了好久，这意思不好找了。后来我总结了一下，我是处女座，追求完美，就总觉得还欠点什么。也万幸。你万幸，你这个字儿好拆，拆开正好合适。岳云鹏拆费劲了，秋山，这不什么玩意儿？二，然后月月鸟，月月鸟，啊，挺难听的。我特别喜欢胡歌，尤其刚才这一聊天，特别好接触。对什么说什么，你比说相声的嘴还碎，真的。不是，看您说的多了，而且，我们还。有点你不知道的事儿啊，我觉得挺好玩的。我都不知道，有些事儿是你说了，但你今天未必愿意承认。我们为观众来解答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今天说的好多话，我出去以后都不承认。万幸我们都录下来了。我们来聊聊内地古装第一男，今夜可能会不承认的事儿。好多事儿你可能不承认，你也可以不说，但是你要记住，你说的每一句话都要作为呈堂证据。有这么一个事儿，胡歌是一个恶作剧的大王，经常在组里边欺男骗女。对，这，承认吧。加上恶作剧，我承认。要是不是恶作剧，我这不行。逗着玩呗，开玩笑。骗女。譬如说拍《仙剑一》的时候，骗安以轩，他竟然跟人家说自己是不得志的。干了30来年的这么一个老的话剧演员啊，我说我30来岁啊，说30来岁，我是一个30来岁，然后不得志，郁郁寡欢。你为什么要这样？不是，怎么说，我也是科班出身，我得摆点谱。我就说，你知道吧，我是演了好多年话剧的话剧演员。我说，但是呢，我一直没有机会能够上荧幕，这是我第一部戏，所以我特别重视。他一开始不相信，他说不可能，他说那你多大了？我说我今年30多了，他说不可能，他说你怎么保养得那么好？对，我当年的实际年龄是22岁，我说真的，我说你说我吃唐僧肉了，我说我心态好。后来过了2天，安以轩跑跟我聊天的时候特认真地告诉我，他说你吧，就是感觉不像30多的人，他说你心态特别年轻。但是他说你的长相，我仔细看还是能看得出来。他
安逸轩这眼神也是真好啊，眼睛大嘛。啊、哦嗯，你跟他说了他上当了，有没有报复你啊？嗯，他喜欢动手，他不动口。哦，这是个文人。嗯，对，没说嘛，弄死你。小文人。啊、哦，原来是这样啊、嗯。这个拍《高手如林》的时候，嗯，跟唐嫣一起合作是吧？对。据说你摆下整蛊阵啊，把唐嫣害得很惨。其实我那天是救他，害他。那说来听解释一下。他那天迟到了俩小时，现场等，他就整组就等了两个小时，他又特别害怕，就一直给我打电话说，现场什么状况，导演有没有生气？因为蒋家骏导演有时候也脾气挺大。完了呢，我就说没事，我说你赶紧过来。导演呢肯定心里生气了。然后我想说，要不我想个招让他乐乐。我就问导演说，我说一会儿你就装生气吧。他说用装吗？我说装生气。我说你装你就大发脾气。我说就让他害怕，以后就不敢迟到了。你有意思吗？然后导演喜欢玩啊啊，然后他一听他就不生气了。他说好，整死他啊，不弄死他啊，弄死他啊，弄死他啊。完了呢，这导演戏特好。毕竟是做导演，唐嫣一来，他就坐那儿闭目养神，什么话也不说。唐嫣还买了好多肯德基，啊，这个可怜的孩子。啊、然后唐嫣就拿着一桶肯德基过去了，刚开口说话，导演噌就站起来了，走了。现场也开始准备了，一个把导演一个人在那儿晾了15分钟，就现场忙起来就把他给忘了，然后他给我发消息，怎么样了？完了，我跟他说开工了，你回来吧。这事儿你干不少了吧？挺多，我就喜欢干这种事儿。你有意思吗？你说一天到晚的，啊，这特别开心。就拍戏嘛，压力也挺大的，也累。就在现场逗逗乐，大家这个情绪能够放松。那倒也是。不过话说得好，酒到江边站，没有不湿鞋的。哎，你老这么整别人，你的报应据说也就来了。也有。有吧？有。说两个让我们痛快痛快吧。胡歌耍大牌，老郭不敢惹。好好，我们很快啊，来给我们注意，来快，大伯。我看着这奶还挺好喝的份儿的。您是有点渴了，我看出来了。来快。你的电话响啊？啊，这咔咔咔咔。有点职业道德行不行啊？我来啊，我们最后一条，好坏最后一条，你我来行不行？我干不了、啊，我原来干婚庆的，奶都查了，奶都查了，这广告没有了，你把奶钱给一下吧。说两个让我们痛快痛快吧。但是我这报应嘛，就还不是别人设计的，都是意外，啊，就比方说有一次拍戏的时候啊，这个拍《别爱我》的时候，有一个。现在主持界的一姐，当时也在这戏里，嗯，谢老师，那场戏呢，就我是躺在床上，嗯，生病了，她进屋来看我，嗯，当时她设计的是什么？她一边进屋一边看着门口和另外一个男演员说话呢，边说呢就边坐在床边，然后再回身跟我说话，设计的挺好，对，结果呢她这个位置没有掌握好。吧唧一屁股坐我脸上了，后果呢？啊，后果呢？重来。当时坐了就坐了，然后他就起来了，然后两人都特别镇定，当假装什么事都没发生，继续演第二条。嗯，事后我心里很不爽。嗯，报应了呗。嗯，很不爽。你有没有提出什么参考性的建议跟他说？嗯，他也没事，你也没事，就过去了。我后来跟他说，以后牛仔裤别穿那么硬的。你认便宜啊？他口袋里有一串钥匙，更够瞧这扎着一把。嗯，这是个意外啊。然后还有人设局骗我的。哦。啊，说来听听。那以前是体操界的一姐。嗯嗯，刘璇。啊，就是有头有脸的人啊！我以前从来没见过他。嗯，哎，对，就是他，我没见过他。但是呢，我们学校门口有一巨大的广告牌，嗯，一个酒的广告牌。我上学那会儿就老天天能看见他。终于有一天，我和他真人见面了，然后就聊起这事儿了。
他就说，哦，他说那不是我，他说那是我妹。我说你还有个妹？他说对啊，他说我们双胞胎啊。然后我就觉得，哦，好像他是有，他们是双胞胎，我就印象当中，然后我就信了。信了多久呢？好久，信了好久。后来我还跟别人说呢，我说那不是刘璇，我说那是他妹，我就跟玩璇。嗯，我说那是他双胞胎，他们谁？他哪有双胞胎妹妹啊？我这才知道上当。嗯，上当。打那起好长时间，一直自己念叨着：“你妹，你妹。”你看，你净演着偶像剧，但你要演喜剧，我估计也特别好看。我演的是偶像喜剧。嗯，你单纯演喜剧也是个好角，挺好。就是，但是他们说演喜剧不能长得太帅。要不说我演不了喜剧。感情戏演的是最多了吧？感情戏也有，哭戏演的多。哭戏，嗯，每次剧本里有哭戏，但是我哭戏不擅长。是吗？嗯。但做演员来说，不擅长也得哭，没办法呀。我就有时候改，该哭的我就不哭。嗯。导演愿意吗？导演。你改完了，导演上边哭去了。嗯，反正可能酝酿的时间比较长吧。我见过厉害的，几秒钟唰眼泪就下来了。有沙眼啊、有技巧，这个有技巧有方法、嗯、但是这技巧对我来说都不管用。有的是自己想一什么事儿、嗯、这事儿一想准哭啊、这也是，这是比较有的要听点什么东西、啊、不一样、嗯、这都是比较高级的技巧。嗯啊，还有比较直接的简单的技巧方法啊，抹东西对，这也是一种。还有一种就是朝着那个亮的地方、嗯、看不能眨眼啊，一会儿就眼泪就下来。岳云鹏试试，对，就老这么瞪着啊，看着灯啊，看着灯，有三天就哭出来了。嗯，他也是个硬汉，不轻易落泪，跟我一样。哼，你看看眼泪下来。谁说的？要不你坐会儿吧。别提了。你看眼泪下来了吧、嗯、别挤了，挤就假了。好演员。嗯，有眼泪了。 好使吧？眼睑受到刺激了就会这样。对、嗯、可是我看不见您了是吗？你就不必看见我了。嗯，你属于是很配合的嘉宾，我以为你得不承认，没想到你渐渐承认。我在这儿承认，出去就不承认了。出去看见谁了。好吧。嗯，万幸我们都有录像。接下来还有一件不承认的事情，古装第一小天王有不符合身份的出宫习惯。出宫习惯啊，就是不是从宫里走出来啊，是方便一下，方便啊，穿着古装的衣服啊哈，然后方便的时候好像在不合适的地方。这没办法，因为拍古装戏嘛，都是在荒郊野外，他根本就没有这个厕所、啊，然后呢，一般就便宜大自然的就灌溉一下，就我告诉你这个吧，还特别有讲究，嗯，啊，就是你得看地势，还得看风向，真的，就不是随便什么地儿都可以，你要是在一个上坡的地儿，就容易流到自己脚上，你要是迎着风。那衣服上肯定都湿了，所以这个都得看好了。一代尿王。但是好像这个其实按说啊，它不叫事儿，因为拍戏的时候有的时候是没有办法的，哪这么多厕所洗手间呢？是我们拍三笑那会儿，于谦老师他演华夫人，盘着头粘着指甲，你想一想，他演一老太太，然后穿着裙子上厕所，他都为难，他连水都不敢喝，因为第一很难找厕所，第二找着之后他哪边上哪边尿去都不合适，男厕所人打出来，女厕所自个儿亏着心。啊，不过你这点事儿据说有段时间啊，好多人都给你爆料提这个事儿、啊、不是，这是我知道您说的啊、嗯、这习惯成自然。嗯，就是在这种荒郊，你现在也是如此吗？不是，我现在又去荒郊野外了啊，就是这荒郊野外一待几个月，回到这个大城市啊，不习惯了。对对，这第一反应就是有点懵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比如说我出去逛街，哎，想上个厕所的，我先不找这个
指示牌，我先找哪儿有个小巷子之类的。就是第一，这是第一，这是错觉，这是错觉。外星要找电线杆子更坏了。这属狗，属狗。你知道都谁给你爆料说这些话吗？各大节目当中有一个你的同行经常说这个，胡歌上厕所这事儿如何如何？肯定，那肯定有共同爱好嘛。这人叫安逸轩。所以嘛，我骗过他，他肯定要报复我。哦，你说他也有共同爱好，这是人都得上厕所。我们聊点别的吧，好吗？行。刚才说的都太不正经了，那么接下来这个可能又太正经了。因为这个说起来很惨重，我们大伙儿都知道，都有天灾人祸啊。胡歌同学也曾经遭遇过一次车祸。是，这是哪一年的事情啊？2006年。据说那次闹得挺厉害，接近毁容，但是到最后，终于躲过这一关，也像个男人一样站起来了啊。一直啊，零零散散的听到过一些耳闻，其实老问这个也没意思。今天你在我们这儿就讲最后一遍吧。行，以后到别的节目都不能再讲了，好吗？好，我就说，我替你起个誓，我以后别人再问我，我就说我答应过。让他参见天津卫视《今夜有戏》。好。这当时是怎么一个状况？下期节目中，逍遥哥哥胡歌继续做客，最后一次在节目中回首车祸涅槃始末，更有关于胡歌的独家内幕消息曝光，明晚好戏更精彩。一大老爷们儿，看，就这表情，我想说，可能有点意思。他们也没想到我接触到这个，我就去了，一看，哇塞，哎，这也不能播吧？这可以的啊，可以，就是这整个右边脸也是。是原来的两倍，已经鼻子不是鼻子，眼睛不是眼睛了。心都凉了。我觉得我当时还是挺淡定的，公司当时就特别挺我。我说你别等我，我说你要等我，你这戏就拍不了了。还拍呢这广告？你还没说正好这边请。什么叫奶被查了呀？本来啊。他不化妆比化了妆好看。不信你到时候让他把妆卸了，你看看你就知道了。洗完脸就是岳云鹏了。岳云鹏不能叫好看，那叫耐看。